原来同香炉这么讲究，仿制宣德炉都能拍出80万，一炉难求的香炉制作起来更是十分复杂。首先制作原材料就十分珍贵，烧炼次数更是繁多，铸炉除铜材外必须经过12次炼烧，炼烧过程中分别加入银、锡、镁等贵金属，这样可以使炉体细腻，炉质纯细。然后在宣德炉的烧制过程中，施蜡法是核心技术。施蜡法就是先用饭制作一个蜡模，然后取出蜡模进行修整雕刻，做好铜炉的模型之后，通过挂砂的手段形成可以进行浇铸的硬质模壳，将蜡模包裹起来，再经过高温烘烤后，在里边的蜂蜡模型就会变成液体流失掉，从而形成一个铜炉的空壳。此时将铜材和贵金属炼成的炙热铜水倒入铜炉的空壳，直到铜水注满，模壳开始冷却，等待一个小时后就可以将模壳敲碎。当粗糙的模壳被切开后，出现了未经抛光的香炉，之后就需要师傅用不同型号形状各异的锉刀为铜炉打磨光滑，打磨好的铜炉就到了最后一步，皮壳上色，大红袍皮色调制方法复杂，配料中仅名贵中药就用到了雪蛤、朱砂、绿砂等10多种药材。先将铜炉放到火上，加温到40摄氏度左右，在温度快速下降之前，就开始用包着颜料的布袋在铜炉表面不断拍打摩擦，一层非常明显但很不真实的颜色就被附着到了铜炉表面。等到一个月后，再次拿出铜炉打磨，原来附着上去的颜色就会随着打磨全部脱落。其实上色大部分颜色是上不去的，就需要工匠们打磨一遍，上色一遍，在接下来的一年中，都要不断对铜炉进行上色打磨，直至颜色逐渐渗透至铜炉表面。